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呦！这是一台仅仅行驶了20万公里的奔驰 E300，陪伴车主大哥风里雨里15年，竟然变成这副模样。轮胎磨成了光头胎，走烂路，车内异响不断，底盘也是生锈、老化、生锈，并且车内还有一股难闻的异味。这么多年，大哥一直不舍得卖掉，时间久了，甚至有了感情。坏掉的地方也是缝缝补补。严总，你看我跟你说啊，其实这个车整体的保持还不错，现在能肉眼看到呢，就是这些球头不行。你像说开车的时候咯噔咯噔干嘛的？再就这个减震的话，对，减震器老好了，啊，这个漏的挺厉害，轮毂也飘了。这明显的。你看这边这个轮胎变形太厉害了，对，不光磨这个，你看了吗？它就不用上平衡机，它就是肯定轮毂有变形，对，能修复，就驰援了。还有这个减震器，你看后边的减震器，从这看，这已经漏完油了，有关系啊，因为它不起减震作用了。对，你看包括这个也是一样的道理，都没油了。对，基本上吧。但是后面的这个悬挂还算可以，这个地方换个胶套行，你这能换胶套。为了让这台车多陪伴自己几年，车主还是决定整备一下，让爱车重回巅峰。下期我们将会对底盘件进行更换，并拆除内饰除异味。喜欢的老铁麻烦点个关注。如果你的车也存在这些问题，请把车型打在评论区，我来告诉你怎么解决。